5月5到端阳，饮黄酒，粽子香。插艾蒿，挂菖蒲，避五毒，吃五黄。放纸鸢，配香囊，打午时谁配豆娘？五彩丝缠手足腕，龙舟下水喜洋洋。端午节的来历，老师您再讲一讲。端午节上古有之，源于祭祀和天象，又称龙舟节、重午节、五月节或端阳，是中国4大传统节日，对汉文化圈影响强。上古时期有天象崇拜，中国古人甚关心。话说有呢，苍龙七宿又被称作东方青龙，2月2龙抬头，是5月初5龙飞升。端字本意是为正，是午字本意是为中。端午之日，飞龙在天，龙星处在正南中，既得中又得正，乃大吉大利之象征。上古先民以龙舟竞渡，祭祀龙族，把节日庆。据《史记》记载，有屈原是战国末期楚国人，写了一艘九歌和天问，一生忧国又忧民。当秦军攻破楚国都，他心如刀割，满面泪痕，写下了绝笔作《怀沙》后，抱石投江，自了尽。百姓闻讯划船救，但却未找到尸身。人们荡舟江河上，个个痛哭泪湿襟。又怕鱼虾害屈原，回家取米团投江心。屈原爱国之忠贞，是朝日月，泣鬼神。屈原投江在5月5，所以端午也祭忠魂。节日是文化的载体，节日是习俗的宣扬。纪念屈原在端午，节日赋予了新力量。一叶龙舟在牵挂，一国之民思屈原。一把艾草门前挂，是一个香囊过平安。一杯黄酒驱毒寒，一只粽子香舌尖。叫声校长听我言，5月端午在眼前，我替老师问问您，是发粽子是发钱？叫声老师你听我言，端午假期放3天，您心想的我们办，我们想的您点点。怪不得校长找我谈，让我端午来加班。你们2个也别想跑，放学把教室给打扫一番。抖音